陈小云和于晓彤真的是姐弟恋。陈小云都30岁，打扮的也太少女，两人在外形上也很是登对，一点也看不出来年龄差距。虽然是姐弟恋，但陈小云的穿搭实在是太有少女感了，可看不出来30岁了。更具浪漫特质的还要数仿真白花儿式了，花朵和金属的搭配清新又高贵，在视觉上拉伸了陈小云的颈部曲线，活泼少女天高贵优雅。白 T 搭配蛋糕短裙，露出陈小云光洁笔直的大长腿，搭配红色绑带凉鞋，清新里增加了些小性感。陈小云果然能在少女感和成熟魅力里轻松平衡，一袭深蓝色抹胸长裙，白皙的肌肤若隐若现，好不诱惑。梦幻的纱裙衬托的陈小云像个蓝色小仙女，简约的手链项链让小仙女更加精致，女人味十足。陈小云真的很少女了，哪里像30岁的女人，不仅有满脸的胶原蛋白，穿搭还这么减龄，也难怪和于晓彤的画风非常和谐了。